Welcome to Dark Side， 欢迎来到黑小度的实况教室。这次新增的服装系统更新了七套免费的服装可供劫匪们更换，其中一件黑水佣兵服也是这一次的更新服装。而这件服装需要解锁成就，就是在 Border Crossing 劫案当中，在墨西哥区域找到四件佣兵服。这四件佣兵服呢，会随机放在八个地方，就让小度带着大家去找寻这些佣兵服吧。以上就是八件佣兵服的位置喽，希望大家都能赶紧获得这件新服装。那这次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喽，我们下次见，加纳。